其实你们是我们妈妈的同时，我们的外婆也是你们的妈妈嘛。对，你们觉得自己身上和自己的母亲哪点是最像的？有没有像的都是爱孩子的心。我很小也是觉得说我很喜欢唱歌啊跳舞，就是小时候会去那种，就是以前呢就是站在那个床上啊，然后就披一个毛巾啊，然后拿个梳子啊，不是当麦克风，因为我们那时候也没有什么好玩的。我妈后来就帮我找唱歌老师教我唱歌啊什么之类的，就是也很培养你们的。我就说我要弹琴，哇，我爸就当时那电子琴是双层的，就其实都很贵的。那我只要说什么，我的爸妈都是非常的尽量支持我。那我就会觉得父母亲给我们的支持是很大的。